磡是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一街之隔那边红馆每晚都在这里开 show， 这边殡仪馆又是每晚都在这里开 show。 眼泪不要滴到先人，先人会不舍得的。生人的感受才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學外人和學內人的分別。你的心都不在殯儀，做南樂傳男傳女傳統來的，可以的話我做了啦，講過十萬次的啦，女人有月經祖師爺不喜歡的。剛才的說話我聽了三十年。阿文哥，你搞清楚，我不是你條僆嚟，我做嘢是不用經你批准的。我一蚊都不會攞呢條友嘅，因為我怕知道啊。如果你看不過眼的門口在那度，好行不送。你哋南摩就是負責超度先人，我哋行街就負責超度生人。生人怎會超度呢？你不知所謂。我唔係噶，生人都要破地獄噶，生人都好多地獄。